左下腿，左下腿痛，哇，应该左下腿的后侧痛，哇，很多沸点，快速的，下来啊，把洛杉矶市啊，来增援了，来增援那个地方，哇，飞的是个，因为很多飞碟都对着同个地方飞啊，产生就这样就产生很大的风量啊，产生很大的风量啊，它也就这固定的几个点啊，下来针对这几个固定的点，哇，快速下来，快速下来，快速下来啊，快速下来，哇，快速下来，快速飞下来啊，下来的时候产生很大的风啊，产生很大的风啊，这个产生风啊，很大的风啊，如果有哪里在燃烧的话，哇，加速燃烧了啊，是这么个情况。好再见，再见。